KKTV 夏季日剧必看推荐。《VIVANT》芥雅人主演，携手超豪华卡司阿部宽、二阶堂富美、松坂桃李、二宫和也、一所广司，以超狂的制作规格打造的冒险系娱乐大作，是今季必追。依照游戏，木黑莲狂气主演，展现与 Silent 中不同的崭新魅力。任性野心家联手内向电脑宅，从零开始赚取1兆美金，热血痛快，好评热播中。我们假结婚吧，菊池风魔主演，从谎言开始的爱情喜剧，弄假成真的婚后相恋，在王道设定中却有着充满惊喜的全新演绎，是今季的口碑黑马。点击资讯栏连结到 KKTV 看更多精彩夏季跟播日剧。Hello， 大家好，我是有上杰。在世界各地旅行的路上，比起一个人，你更喜欢成群结队，享受有人一路陪伴的感觉吗？如果是的话，那相信好手情报社 by LG Grand TW 脸书社团非常适合你。这是一个由 LG Grand 笔记型电脑所创立的脸书社团。在这个社团里面啊，你可以找到不局限于产品分享以及优惠的内容。这里是一个能够让成员们互相交流、彼此分享经验、知识跟专长的线上空间。在好手情报社啊，透过每个月不同的主题的自我挑战，鼓励大家在完成挑战的过程中互相精进。那不只是这样啊，社团每个月都会邀请各领域的名人担任客座社长，分享独家内容，而且还会回复社团成员所提出的问题。像现在八月啊，好手情报社就邀请到了上礼拜才刚来过《解锁地球》的旅游作家雪儿，来分享身为自由旅人的旅行经验，真的是有够巧。除此之外啊，大家还可以透过社团里面的会员机制来获得兑换好礼的机会，达到指定条件的成员啊，还可以领取星巴克的咖啡券。好手情报社的详细资讯以及连结，请见说明栏，或者到脸书搜寻“好手情报社 by LG Grand TW”， 开启探索无限可能的道路。大家好，我是游尚杰。大家好，我是邱庭轩。欢迎收听《解锁地球》。耶，4周年特辑。这么快，久违了周年特辑。我觉得今年的确算是过得比较久一点。有吗？我觉得咻咻咻就这样过去了。我觉得3周年很久以前嘞。是哦，可能是因为我刚好中间跑印度啊，然后又跑回台湾啊，然后觉得时间感比较长，因为你做了很多事情，就很累这样，所以就觉得度日如年。你现在看起来也蛮累的。哦，真的哦，这个现在是一个这个短时间的累这样。你怎么了？没有啊，就是昨天找一些朋友来家里吃吃喝喝，那你就活该。我有现在有一个小宿醉的状态，狂欢的累，没有要狂欢，就是吃吃喝喝而已，真的。讲到这个，我想到这昨天一个超好笑的，你知道什么是 Y2K 吗？拉链，靠，是拉链，为什么？那不是有个拉链那种 Y 什么的？我不知道。好吧，那拿好你说。Y2K 就是，怎么听起来像一个毒品？没有，绝对不是。Y2K 叫 Year 2000。就是2000年，然后它是一个，我也是最近才知道，就是它这个显然是一个时尚风格，就那种复古风，就是说啊 ，Year 2000，你这是个 style 的感觉。然后你知道那个后来我因为一直以为它是一个穿衣风格就这样而已。然后后来我昨天来了有两个朋友啊，他们最近就很迷 Y2K， 除了穿着的 style 之外，行为也要 Y2K。Y2K 的行为是什么？行为就是啊，体现在我们最后要离开的时候，就是有拍一些合照。那合照说，这个一定要 Y2K 风格。然后他拿手机出来自拍帮大家拍嘛。然后他拍的时候啊，是要倒着拍，你不能看荧幕。因为 Y2K 的时候没有荧幕可以看。然后你一定要开闪光灯。然后我说，看，你确定你拍得到什么东西吗？他说不是啊，你小时候就是这样拍啊。然后他就拍下去，翻开来就是他会有一点点模糊。对。然后有闪光灯打下去。然后就很像是你在宿舍里面，就像学生宿舍那个时代，然后你在里面拿数位相机乱拍的那种照片。哇。超屌，而且是完全复刻 Y2K 的感觉。那这样他的那个手势有用 Y2K 的一些，就可能那个 V 要倒 V 啊什么，是这样子吗？是哪样的？我不知道，就是一种拍贴风这样。啊、但是因为我 get 不到 Y2K 到底要怎样，所以好有趣、哦、可是那个画面感是有的。对啊，对啊，那个照片有那个感觉，是不是？有、嗯。然后而且很明显，就是大家脸上一圈光，然后其他地方都很暗。我等一下秀给你看。我
我觉得现在如果真的有人这样拍照，大家一定会想说这是三小，就很北蓝的。对啊，就是我们有些人不知道什么是 Y2K， 我就算我知道也很片面。然后看到他那个把手机倒过来拍完，机器还冲他笑。而且昨天的时候就有一些外国人，嗯，然后说是台湾人拍照法吗？还是怎样？然后他要解释半天说，哦，这个没有，我是在你知道 Y2K 对，复古两千年，对对对对，就是很智障，好有趣。对啊，所以现在真的是有点小累，最近一直都很累，也不是只有昨天而已。你好像累很久了，年纪到了，不是就对，好像是这样。因为我觉得每次开场的时候都是说这样很累，然后就很忙之类的，后来发现其实也没有比以前忙多少，单纯只是因为年纪大了，就这样。我觉得有差欸，就是你那个体力会比较弱一点，然后你的记忆力也会比较差一点。哦，记忆力体现在你身上。我记不得所有事情。我最近开始按摩啊，就是我以前是从来不按摩的人，嗯，因为我不知道什么叫肌肉酸痛。嗯，然后后来就是我前阵子就觉得自己肩膀很僵硬，可能就是电脑前面坐太久，然后就去一个别人推荐的按摩店，哇，按到那个简直是毁灭性的按摩，他就是要把我的肌肉全部摧毁，砍掉重练还是怎样？他可能看到你也想说这是大魔王吧？对，他说我看你的肌肉可能硬到跟铁块一样。也不可以啊。反正总之，就我前天去按摩，嗯，然后按到我现在肩膀真的是痛到快爆掉啊，手都举不起来那种。是那种肌肉酸痛的痛吗？对啊。哦。就在那之前，我是觉得很僵硬。嗯。可是因为我最近开始按摩嘛。之前几个礼拜给他按的时候，其实体验也差不多，就是说按当下真是超爆痛，过一两天也很痛，接下来就是恢复平静，然后我就觉得，全身都是轻了好几公斤的感觉，太夸张了，肩膀很轻。哇塞，你的十年的重担啊！对，十年的重担被他化解开来，所以我现在就是过几个礼拜就给他按一下，嗯，给他毁灭一次，这样重生。应该按到之后就会比较不痛了吧？对啦，我希望是这样，嗯，我也不知道。但听说按完就是你要用热水去冲你的那个被按的地方。就好像会有舒缓的效果。干，我怎么现在才知道？嗯，你可以回去洗。没有啊，就是洗澡的时候当然有感觉，所以，嗯，所以我最近的那个一大进展就是去按摩。就是上了年轻人才会有的行为。果然是老了，妈的！但按摩真的很爽啦。对啊，对对，嗯。然后有趣的，就是跟大家讲一下，我记得上一次，哎，还是上上次啊，嗯，幕后的时候，我们有提到我去那个吗？哪个？黑暗对话。是上次幕后，对，是上次幕后，对 对, 对。然后我们又讲说，哎，那个无光晚餐怎么都不找我们？对，结果他们马上寄信来，我觉得超开心哎。他们是不是这边有监听啊？就是讲，就是还是他这边有安装摄影机？那我觉得他可以多听一点，我们继续发愿。真的，我们就发下宇宙的宏愿，希望 iPhone 15出的时候。Apple 可以送我们一支，我有人说惊喜制造可以送我们一支，惊喜制造他要找我们体验任何东西，我们都非常欢迎。总之呢，我们马上收到了无光晚餐的来信，他说：“哎，听说你们一直抱怨，我们都不找你，这不是来了，马上被监控这样，而且真的超快速的，欸，超快速。嗯”那其实主要就是感谢我们的其中一个听众啦，他跟惊喜制造团队刚好认识，嗯，他就偷渡这个消息给他，哦，说那个有人在呼唤你们，然后所以我们就受到邀约去体验无光晚餐，好爽，因为不用钱。没有办法，重点是这个无光晚餐真的很赞。对啊，我觉得很不错欸。对啊，因为对我来说，嗯，之前黑暗对话的时候我已经感受到那个全黑的环境，可对你来说应该是长久不知道多久以来N 百年以来第一次进到那种完全看不到东西的地方，对不对？对，而且那个黑真的是超乎我想象的黑，对，就是你可能平常晚上睡觉，你关灯什么都还是会有一点点窗外的光线，对对对，但我进去，我真的是我连我的手举起来，我都看不到我的手在哪。对，就你手放在你眼睛前面一公分也没有用，完全看不到。对，那个场景弄得很厉害。对，我其实这个暗房要打造也不是那么容易，就是要疯狂贴黑布嘛。我其实也不太确定，我也不知道他有没有可能就是。打灯让我们进去参观，可是这样就破梗了，对不对？就是这样就不可能不好玩了。对啊，搞不好它布置很简陋，其实我们也看不到。要不然我们坐的是路边板凳，其实也不是很确定。但是它真的是黑，嗯，而且又要黑又要吃东西，我觉得这两个结合真的是。那你觉得你是什么感觉？我觉得有最大的差别就是因为它东西给你的时候啊，你完全不知道那是什么东西，嗯，然后它会装在容器里面嘛，所以可能杯子，可能碗。然后你就会从那个容器的形状去稍微预测它是什么，譬如说你拿到杯子，你就觉得它是饮料，嗯，可事实上不是，不是。然后我不想破梗破太多，但是我的体验就是说，你平常吃东西的时候，你都会预期，其实假设我现在手上有一瓶豆浆，嗯，然后我就知道喝下去就是豆浆，不会有这个落差感，除非有人故意在里面装咖啡什么，那我可能会吓到。但是我觉得在那个无光晚餐里面，很常碰到就是。你觉得它可能是一个饮料，然后一喝下去，靠，是汤。对，怎么会是这样？对，然后那个被打破的时候，你会
你真的会吓到、欸，或者哎，突然唰一下，对，你会瞬间吓到，那就想说这到底是什么东西？就是你会开始在猜这个东西是什么。哎、欸，再来，你就会发现你自己的味觉非常的迟钝，是迟钝哦。我觉得蛮迟钝，我都吃不太出来我在吃什么东西。哦，因为你平常看到那个东西，你哦，我们都是用视觉在吃饭，对，我们都视觉在吃饭。如果看不到的话，就不知道哎、欸，就味道好像有点变化。就你没有视觉去补足它的感觉，我是有那种吃到熟悉的味道，可是我说不出那是什么东西。对，它有些啦，譬如说它像香肠就还没明显，那有些东西真的是难以辨识，然后我就觉得哇，我现在到底在吃什么，而且会有一种吃东西很狼狈的感觉，你就是你什么东西又吃不太干净，掉满地啊，又找不到，工作人员感觉蛮辛苦的，或者是很浪费，东西都没有吃完。对，而且我想到另外一点，就是我已经很久没有在吃饭的时候真的在吃饭，就是我意思是说你通常都会跟大家聊天，对，如果自己吃的话一定要看个什么东西，就你不会坐在那里还在那边吃、哦、就至少要看个手机或者看个影片看个什么东西都好，你是想要有一种陪伴感是不是？对啊，不是啊，你平常一个人吃饭的时候你会这样坐在那里然后什么都不看，你就在那边默默的吃这样吗？哎、欸，不会，我平常自己出去吃饭的时候我一定是那个 AirPods 带着，然后手机带着，我就夹在前面然后看吃东西。OK， 那看来就是在这里是没办法办到这个事情。对啊，但我其实觉得那个体验很棒哎、欸就是在那个全黑的环境下，就你完全没有办法用手机嘛，然后你那下那个当下你也不能做什么事情，所以你就只能专注的跟你对面那个人吃饭然后聊天。但我觉得很不错哎、欸，就是这种感觉，我觉得对我来讲那个心理的感受度是很高很高的，就我会觉得很开心。 对啊，你不觉得吗？我觉得很开心，就是他最后啊又不能爆雷，可恶啊，小心讲话。好，总之呢就是因为你失去了这个视觉，哎、其实不就是跟听 Podcast 感觉一样吗？对啊，就是你只剩听觉嘛，是，然后还有触觉。那你吃饭的同时，你会特别注意去听别人在讲什么，因为你除了听别人在讲什么之外，你也没办法怎么样。对，所以你会很专心。对，所以我觉得他在一个那种全听觉的环境下，真的有一种，就像我平常很爱听 podcast， 就是因为 podcast 有一种沉浸的感觉。就你在跟这个人在你耳边讲话，那我觉得在无光晚餐里面也是那种感觉。对啊，就是你所有的，尤其是听觉的感官会被放大。对。你不觉得如果来一个全黑的酒吧很酷吗？我觉得现场会很混乱。就是因为大家在酒吧不是都会在那边聊天，对啊，那边 flirting 这样。flirting。但是如果你想象一下，这是全黑的，然后你只能靠声音，那你跟旁边人讲话的时候，你就不得不很认真听别人讲什么话。我想说不得不很靠近。OK， 对，这也是一点。然后你又看不到那样，对，就是你不得不真的很认真的。去对话一样，你不觉得这感觉蛮好的？我觉得真的是 blind dating 哎、欸，我觉得很不错哎、欸，就是而且你会对那个人有一些想象，因为你看不到他。那最后要开灯吗？你觉得不要好了？那就不要开灯，然后大家就是互换联络方式之后就离开。对啊，对啊，这其实有些地方就有啊，对不对？就是那个、啊、像譬如说《真爱每一天》。哦，那个超棒！对，我在爆雷嘛，应该没有人会被雷到这个东西，几百年前的东西。对啊，那个感觉，可是你出去入口的时候，你就会看到了。在电影里面是这样啦，对，但是你也可以设计成不要。你会猜一下那些入口哪一些是刚跟你讲话的那个人？假设你结束之后引导到一个房间，那里面站了十个人，那你要猜出来，他们都不能讲话，然后你要选择，然后你选错了，get over， 你断绝联络。哦。好狠哦！那不是，这跟唐伯虎点秋香一样，你要给那个对方一个暗示，是我，可是你不能讲话，然后你要抖动还是怎样？我不是很确定，但是然后发现只是尿急。这个很酷这个生意很酷要来做吗？不能让惊喜制造先听到，大家不要听，大家不要听，我要申请专利。总之我们感谢惊喜制造啦，谢谢，度过了非常开心的一天，很棒的体验。对啊对啊对啊。那除此之外，因为我们上次讲幕后应该是两个月前，这么久。对，我幕后不是本来就是两个月一次。我也说哎，因为我觉得这两个月过了很久我觉得上次录幕后是很久以前的事情，我会常常不记得上次幕后录了什么。老了，记忆力开始衰退，果然大家都是见证的。没有，因为我上次录完之后马上去马来西亚嘛。对，跟大家讲，马来西亚真的很赞，就是去那一趟真的很开心。一来就是食物真的很好吃，虽然我不是一个爱吃食物的食物派这样，但是就是还是很好吃，我吃的很开心。而且我觉得马来西亚真的一定要合并新加坡，我自己就是新加坡，然后马来西亚。有趣的点就是说，因为新加坡跟马来西亚其实都是很多民族混合嘛，主要就是像华人、马来人、印度人。
然后还有原住民，就是各个不同的族群。可是呢，有趣的就是他们比例不同，每个城市的比例不一样。哦，对啊，譬如说新加坡就是华人比较多嘛。对。那马来西亚大部分的城市都是马来人比较多，那槟城的话又很华，所以你会观察到每个不同的地方那个族群的比例此消彼长，然后那个文化的影响力，就你会感觉到很酷的融合。那它的差异是很明显的吗？很明显啊，因为我没去过马来西亚。我觉得要去的话可以去几个城市来比较，像吉隆坡跟槟城就是真是完全截然不同，天壤之别。因为像吉隆坡的话就是一个很马来的城市，我自己感觉啊，就我之前去的时候它的伊斯兰味很重。因为槟城就像讲啦很滑，对，所以你会感觉到槟城它是一个你在里面的时候你不会觉得你是外地人的感觉。可是呢，你我觉得马来西亚像槟城这样的地方，它有一个很有趣的点，就是它的文化会让你觉得似是而非，就你好像懂，然后可能是让你又不太懂，就是你去香港的感觉，就好像都看得懂，仔细看，干这啥，对，看不太懂，但公三小，就是会有这种熟悉，可是有距离感的，就是很棒。对，好像懂那个意思，有点相似，但好像又没有那么相似。对对对，所以为了怕就是之后我们要录马来西亚特辑的时候就是没有梗，所以。就点到为止。我们还能期待马来西亚特辑吗？你的印度呢？啊，你的厄瓜多呢？哎呦，被反杀，完蛋，招架不住，就这样吧。啊，对对对，大家就是再看看。哇，都已经做到四年了，就什么？我记得从最一开始的时候，我就说，有些东西不能太快的讲出来，不然的话没有东西长久录下去。对，那就一忍就忍了四年都没讲，而且发现忍越久压力越大。靠腰，像譬如说，我一直想讲印尼，就根本没讲过。我到别的节目讲过印尼，讲好几遍了。我们可能要等十年。对对对，四周年没有，那五周年总有了吧？你确之类的，我不知道会有啦，会有啦。说不定等我们五六十岁，然后就是说好，我当年的时候印尼怎样怎样，对，就是很喜欢公购的时候，对，就讲个其实到时候讲个五六十年前的旅行故事也蛮酷的。你确定你还记得？我是会忘记了。对，好，我要赶快把它想办法把它先记下来。那你最近怎么样？这两个月？我觉得我最近有一个很特别的观演体验。观演对，就是你知道漫才是什么吗？我知道漫才，可是我没看过。你没有看过？是不是有点像相声？对，它很像相声。然后那也是我朋友找我去，我才知道漫才这个东西的。然后反正它就是很像相声。然后我那时候去的时候，因为我印象中可能台湾比较有在办活动的嘛，我其实不太确定，因为我就是我没有那么了解。然后反正就是有达康，这个久仰，我听过，听过。对，我就是去他们十周年的那个表演活动。你本来就是他们的粉吗？还是这样？我看过一次，因为我朋友非常喜欢他，然后所以他就会找我去看。然后反正我十周年的活动我就去看过一次这样子。然后你觉得怎么样？然后我觉得很棒啊，就是我觉得很厉害，就是两个人，他们就两个人而已哦，然后可以就这样撑卷狂嘴，然后就狂嘴，然后嘴了一个半小时还是什么，就整场，然后完全没有冷场，就是你讲出一句话，另外一个人会马上接下一句话，然后每一句话都是句句有梗。有时候我其实在看的当下我根本不清楚他们这个到底是排演过的还是他们的日常就是这样，你知道。我不是很确定漫才的那个形式是这样，可是像相声很明显就是写好一个本嘛，对不对？就你会感觉到那个很强烈。对。可是像 stand up comedy, 你就会觉得你不是，他也是写好的。但是他会把他讲的很像是他就是随心所欲讲出来的。可我不知道漫才的感觉是他们两个人看起来像在聊天，可是事实上是写好了，还是他们很明显看起来就是。其实我觉得他们会很明显的知道那就是他们准备的一个段子。对。就通常可能两个人他。其中有一个角色会是装傻，就是他，对对对，就是然后一个人一直呛他这样，对对对，然后另外就是吐槽，一直呛对方，然后所以其实他们在表演的时候，你会知道说这就是他们准备好的段子这样子。对。可是我觉得蛮特别的是，因为他们有时候会出来开场，可是那个开场的那个互动，你会不知道他们到底是段子还是说他们的日常就是这样子讲话。所以他们是看起来非常自然，可是就是超多梗在里面。对，很厉害。我觉得这个是最高境界，真的很难。就是你常常会默默的就笑出来。然后我就觉得如果生活中有这样子的人出现，我就觉得会很有趣。可是我一直不是很确定说那些喜剧演员他在生活中的时候不可能是随时这么有梗嘛，对不对？我深深觉得他们生命随时就这么有梗。真的假的？那天生神力，天生上台就好了这样。那真的很屌啊。因为我想说他如果说那些段子他当然就要设计过嘛，但是平常的时候假设你私下跟他聊天的时候会有一个不同的落差，你不觉得反差感吗？对啊，我也不知道，就
就是因为我很少看那个喜剧表演，我看有没有机会跟他们成为朋友，我再跟你说。还是我们现在看许愿，希望大家看。我想要打抗打抗的门票，还有面白大丈夫的门票。好，开始要求。宇宙听到了吗？听到。想到这个，突然觉得有点紧张。哪个部分？就是我们即将有四周年现场活动。怎么突然？没有啊，因为就是现场活动，就是看到听我们两个在上面嘴啊。我要躲在台下。没有啦，没有啦，听众也有这个互动的环节。嗯，可是非强制。先跟大家讲一下，因为大家听到的时候应该是礼拜三，8月16号。耶。那我们现在录音的时候是周末嘛？礼拜六，8月12号。嗯。但是呢，根据我今天早上看。票应该已经快没了，耶！所以我蛮确定，就是大家听到的时候，如果还没买的话，应该是没有票，就是很 sorry 这样子。但是因为这次受限于场地啊，所以就是只能开放60个人。嗯，我想象中的就是大家来现场之后啊，然后我们现场有啤酒，然后周边商品，大家千呼万唤，终于现场可以买到周边商品。对，除此之外啊，就是我们还要邀请一个神秘嘉宾，这神秘嘉宾就是之前来。哎，可以讲吗？没有，我在卖关子好不好？哦，之前来节目上录过节目的一个来宾，我想说要讲主题嘞，好废、哦，一点提示都没有，没有提示，没有提示，现场来就知道。对对，可是跟大家讲，可能也没有什么用，因为票应该要买的就已经买了，还没买就来不及。除非这集提前播。哎，可是啊，如果四周年活动我们现场办的还感觉还不错的话，感觉起来可以变成一个周期性的活动哎。像是多久一次？我想象百灵果，不用那么频繁，那可能2个月一次，我觉得还蛮好的。哇，2个月一次很高频耶，发下好雨这样。欸、先看我们这次办的怎样，如果这次办在台上被狂嘘的话，那就算了。他说不下台，我们不会发这种东西给你下面的人买票专门来嘘我们，应该没有吧？就是我们有酒瓶，我们有点危险。哎，对，来了现场大家期待不要太高。哎、欸，这样好像有点奇怪。不过大家票都已经买了，来不及了。其实基本上就一趴会，我们跟那个来宾一起来聊他除了在节目上录的内容之外的旅程。对对，那另外的话，我们要准备精心互动环节。那这个环节就是好，如果大家有报名的人听好了，因为我们当天是有一个 dress code 的，没错。对，但是非强制的，大家不要压力太大。没有，这是强制哦。哦，强制是不是？因为发现现场报到率就10%，啊，压力太大不来了。没有啊，就是我们会。邀请大家穿在旅途中收集到的一些异国服饰，对，或者是你们在旅途中买的一些异国小物，然后觉得非常有纪念性的，想要带来跟大家分享的。没错，就是像我自己的话，我就会穿，就是我去缅甸买的龙机。嗯，我跟你讲，我穿上去，别人都说我就是缅甸人。我觉得你今天已经长得蛮像缅甸人。对对对对，等一下我拍个照给大家看，大家就知道。对，然后你的话，我的话，我就是会穿一个也是厄瓜多的一个传统服饰，它就是、反正它是一个蓬球，就有点像是斗篷那样子的，我就是把它披在身上。哦，看过。对、对，但我实际想要介绍的可能是另外一个小东西，大家来就知道。对，一个很可爱的小东西。对啊，如果所以大家在旅途中如果收集到一些异国服饰的话，直接当天穿来。嗯，但是当然有可能就没有嘛。那没有的话，你有一些旅行小物也可以带在身上。对，那现场就是可以跟大家交流说，哎、欸，这个小物是我在哪里买的，然后这个有趣的点是什么，然后你跟他的回忆是什么。嗯，但是不强制，不强制啊，就是大家可以带，但是呢，就是想分享就分享，没错。也不想讲就不用讲，其实没关系。嗯，然后想私下交流也可以，都可以，我们很 free 的，很 free 很 free， 其实就是放牛吃草的一个活动，就是一个大家同乐的活动这样子。对，没错，所以欢迎大家来这个小。小剧耶、然后有些人在问说现场可不可以直播哦？关于直播这件事情，我们也是考虑很久，因为我们后来还是决定说，可能还是先不要直播，因为就是考虑到现场可能人数比较多啊，然后那个角度有点难拍摄，对，而且感觉超吵的，就可能也听不到声音，对，就是会收应该会蛮难的这样子，所以我们最后可能就没有直播这一趴。但是我们有找摄影师，哇，对，人生第一次找摄影师，他会拍照，然后再。拍一些精华短片之类的，对，应该会有一些 reels 在我们的 IG 上，大家之后可以看。对，没错，大家可以看看现场的状况，然后搞不好下一次就可以报名，抢先报名了，说不定。我们下次可能要提早半年公布，因为我听到这次有一些听众，他们都是在国外的。哦，对啊，不能参加比较可惜。因为我不是很确定说，那如果提早半年，他会先买机票然后回来。你说我参加一个，然后门票450，机票38000。哇，这个，那我们内容要准备下重本，就是我们可能那个活动要变10小时，才能让他回本。对，所以很
期待现场碰到大家，没错耶。Yeah, 那如果没有参，就是没有参加，大家也没关系啦，就是也不会只有这一次，应该是不会啦、嗯。然后呢，就是因为最近四周年嘛，嗯，默默的就过了四年。其实，嗯，因为我们四年来那个节目，其实大部分的内容就是，但正规集就是讲旅行、历史、文化嘛。对，他们额外的有讲过，譬如说像幕后就是平常聊生活，生活明信片的话就是比较杂。就是说看大家投稿什么内容我们就讲什么小故事这样，对，一些小故事、嗯、然后再来就是我们的无滤镜系列、嗯、现在也有三集，然后其实曾经做过解锁时事写过一次而已，其实那个感觉起来可以再复生这样子，也要看有没有一些可以聊的时事跟适合的人，对啊，所以我们最近做那个在 IG 上面做一些调查，就是说、嗯欸、大家有没有想要听我们讲一些其他领域，其实主要就是说因为我们实在是讲旅行历史文化讲太久了，我想说有没有可能就是开一个单元去讲一些不同的东西，原本是这样想啦，对，大家来集思广益哦，很多人回哦，如果我把它归纳一下的话大概有几个点，第一个就是很多人讲说，哎、欸，可以讲感情啊。他是想听我们聊感情主题，还是我们自己的感情？这应该是你聊感情主题的时候，你不得不讲到自己的感情啊。要举例，想当年我怎样怎样怎样，已经想当年了之类的。我年轻的时候曾经什么什么什么，嗯，对，你有想过这个事情吗？你说应该说，如果说现在你要很开诚布公的讲自己以前的感情什么什么怎样怎样怎样，你会觉得有点小尴尬、不自在这样吗？我是还好欸、嗯、因为我本来就是一个极度透明的人，就是公就开诚布公，没有什么隐私的。其实我也 OK， 完全 OK、就是讲感情的事情。对啊，就讲以前的感情，但我就讲现在的比较小尴尬一点。哦，对对，然后、可是讲以前的我完全没差，而且会有就是男方跟女方的见解，我就觉得那个应该也是差异蛮大的。没关系啊，在这边就一言堂啊，我你说的。我讲的算，都是他的错啦。我觉得我心目中讲感情的典范，同时也是启发我做节目的节目叫做谈性说爱、Sex Chat。对，那杨曾经当过我们的来宾嘛、嗯、那重点是啊，他曾经有一个小单元超屌，叫做 The X File。 嗯， The X File 就是前任的档案。然后你知道他怎么做吗？我不知道。找所有前任回来节目上聊他自己的前任吗？对，一二三那样、然后譬如说找来之前啊，他会先给他题目，那那些题目就是让他先准备嘛，类似说我们第一次见面你记得什么时候吗？嗯，你什么时候第一次对我感觉，然后那我们第一次比较亲密的相处是怎样，无所不谈哦，就是讲到性讲到什么全部讲、哦、嗯，然后我觉得非常好听，那个系列真是赞到爆，会推荐大家全部都去听。你是听八卦的心情吗？这不只是八卦，你听两个人然后分手多年的人再重新回味他们的感情，而且是蛮不保留的，就说哦，我当初譬如说啊，然后有啊，我们第一次见面就是在一个什么什么教室嘛，对不对？然后对方可能说哦，不是吧，我怎么记得是什么时候？然后就开始一直往下挖，说哎，那你什么时候第一次对我感觉？然后对方可能说哦，应该是我有点忘记了，可能是某个课的时候你讲了什么什么什么。然后对啊，然后对方可能说啊，这假的哪，这个感觉很好，你不觉得吗？我觉得聊完会旧情复燃诶、欸。好像没有，我不是很确定啊，我不是很确定他们到底什么状况，但是我觉得那个聊的感觉是很好，而且你听两个人在剖析他们的感情，我刚刚讲的都是你知道在上升阶段嘛，对。可是他们也会开始转说，哎、欸，那你什么时候开始？哦、oh, ，我们开始感情开始不行了，我想哭了。对，然后他们两个就会。开始讲嘛，就我可能他可能觉得在某个阶段的时候，他开始感觉到力不从心，那原因是什么什么什么？然后对方可能说，哦，其实我那时候想的是什么样子，怎么样？然后后来就是你会感觉到他们一边聊，然后他们的感情越来越往下坠，是，所以你会感觉起来像在看一个实境秀一样。我觉得那是我记得有个人描述，他是一个 podcast 界的这个怎么说一个行为艺术。我刚以为是什么连续剧，哎、欸，太 low 了。你知道我这个我当初听到的时候，我很想要复制他的、這個。你说找你所有的 X 吗？我觉得大部分应该是可以找到的。好，那你要够多，不然那个集数很少就结束。没有啊，就其实没有关系，因为他每一集他都可以讲很久。他可能讲两三个小时，他把它切开这样、所以其实他这个小单元当然不可能，你讲到无限就变成每周周更节目这样，当然不可能。那显然我要去赶快去快速在一起，快速分手才能办到。而是就是一个，我觉得最好的点就是一个人生回顾。
像个日记的感觉，我觉得蛮不错的耶。是很值得去做的事情，因为感觉这种事情你可能在恋情的时候就要做了但你现在就是再重新把这件事情做一次，对，再回顾以前的时候，对啊，反正时光，对啊，我觉得那真的很好，我觉得很不错。对，当初我有这个想法，但是因为这跟解锁地球好像实在是没有太大关系所以我就打消这个念头。其实应该说大家一定会想听吧，对不对？我会想听、啊、大家就想听别人八卦了嘛，对不对？我是你知道有些人是不听 section 只听 DX5、果然就是他的确是有一个吸引力，但是没有啦，就 我也不是说为了录而录，我只是想说他跟节目有点 有可以结合的地方、但是我不知道是什么。对啊，我只是觉得，我以为你觉得这件事情有意义所以你想做，是有意义啊。对啊，我觉得很不错啊。所以我觉得讲感情的东西 我应该也可以讲到很还蛮自我揭露的我觉得在节目上自我揭露 我自己其实是 OK 的，但有特定的地方我不想揭露也是有啦。对，譬如说像很多人讲可以聊聊看工作啊或是什么海外职涯的，首先海外职涯应该是真的没得聊，因为我也没有在海外工作过你也没有，对对啊。工作的话其实我不知道所谓聊工作要聊什么，工作的话其实我一开始是觉得说，你记得我们有一次在讨论我们频道要做什么主题的时候、你说开天辟地还没开始录的时候，对，然后那时候不是说旅游嘛然后我那时候说还是我们可以就是做那个就是访问各行各业的人这样子，然后我想说那好像也是一个不错的主题，然后我又觉得现在年轻人对于这个东西极度迷惘，所以我就觉得好像可以做做看这个，然后但是后来因为这个东西太多人做了，所以我们后来还是就是选择旅游。而且其实我没有什么兴趣老师我有兴趣你应该不，你不想聊这个。我觉得问题就是我不想，我很讨厌下班的时候聊上班的事情，非常讨厌。所以下班的时候如果有人聊上班的话题的话，我会整个放空，就我会很不想要加入话题。很明显吗？会很明显，就是我不太想回应，然后也不是很想加入话题。因为我觉得我自己是一个上班跟下班会切割比较开的人。对，你是。对啊，所以就会觉得说，如果在节目上我又要聊我的工作，是不是？我家这个工作的 KPI 怎么设定的、怎么样？我疯掉，我会可能会疯掉，我应该会疯掉。看起来这个是没有办法。或者说这个，譬如说这个职涯道路到底是可以怎么样走啊？或者是这个两个行业什么这样的差别？我觉得放过我吧，先不要，先不要。而且我觉得大家可能也还好，因为聊工作的事情就是说，你只要对这个行业没兴趣，你就完全不想听。所以我觉得就是，聊工作可能不是一个好的方向，可能不会考虑吧。那下一个呢？我们还有什么？有人说，可以多聊一些生活啊，什么之类的。其实我们幕后已经聊很多生活了。对，我们幕后很揭露我们的生活。我们最近干嘛啦？参加了什么活动呢？我觉得两个月一次幕后的频率是差不多，我也觉得差不多，所以你可以收集两个月的一些亮点。这个如果周跟我还真的是没什么东西。那你这个生活中要一直并且寻求一些戏剧化的东西。其实我们现在明信片也开始幕后化。我意思是说，就是讲一堆最近发生的事情，或者通常是挖一些以前的事情。对，是挖以前的。我觉得其实也很怕一件事情，就是明信片我们通常都是回应他们的故事的时候，都会讲说，哎呀，我们以前的时候曾经怎样怎样怎样。如果有一天把自己说这辈子的故事都挖完了，然后讲什么？而且我已经发现有一两个故事我已经重复讲了，然后我们自己也没发现，靠北，真的假的？而且我发现我们每次录明信片的时候，我们都说：“这个我讲过吗？你有记得吗？我有讲过这东西吗？”毕竟我们现在三十岁，三十几岁，就是大家不要再苛责我们的记忆力。对，而且录音也录了200多集，哪一次讲过？搞不好我也不知道。我真的不知道。对啊，所以我觉得在生活可以抓出一些特定的面向来变成一个小单元，也许蛮有趣的。像是，可是我现在想不到，譬如说看的电影啊，看的作品啊。可是这种看作品的节目，其实我有在听一个，我觉得很棒的，叫《尼尔喝牛奶》。他就是 by the way 推荐大家追踪跟收听《尼尔喝牛奶》，他们就是讲很多作品，不管是电影，不管是漫画、小说，就是各种各式各样的作品，他们都有可能会讲到。然后他们自己的心得等等。但是啊，作为一个尼尔喝牛奶的忠实听众，我觉得常常有个困扰，就是这个作品，假设我真的完全这辈子没听过，我就不太想听那一集。然后如果说我有听过，可是我有可能会去看那个作品，我也无法听，因为我怕被爆雷，除非我去看完之后，然后再去听。对啊，所以我觉得讲作品，我刚随便想的啦，其实并没有说一定要这样，只是困难点就是这个吧，对不对？有点难，确实。而且讲作品的时候，你就要用很多不同的面向去分析它。
就你讲的很粗浅的哦，这个好好看啊，这样完蛋，这很像我会做的事，真的太好看了，推荐大家去，就好看但无法用言语形容，大家自己去看，大家是意会不可言传，然后一集两分钟，对对对，推荐推荐这样子。我想过，其实我可能我在德国的时候我想过，录这个作品介绍之类的，因为那时候我一个人在德国嘛，想说哎，也许可以开发一个小单元，我自己可以 handle。就不用远端录音了。因为我在德国的时候比较常看一些不同的作品，想说哎，干脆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后来发现哇，真的很难欸。你说就你要言之有物哦，就你不能讲得很无聊，然后又很粗浅啊，同时你要勾起大家兴趣，同时又不能爆雷，然后同时你要讲你的各种体悟，好辛苦。对，后来我就哎算了，先不要，十年后再说。对，放到未来，代办清单这样。对啊。然后有人讲说诶，可以讲历史跟人类学，哇靠，好硬啊。首先就是人类学这个东西，我觉得我开始体会，就是因为我研究所本来念人类学，你念了什么你就更不敢讲了。为什么？就你会有包袱啊，对不对啊？因为你念这个东西，啊，然后不可以讲的不好。假设我现在开始说，好，我现在开一个新系列专门讲药学，我不敢讲，因为怕一个药师来电你。对啊，我怕他电报我怎么办，胡说八道一通。假设我讲人类学，然后一堆学过人类学的时候，写在公司想，亏你还念人类学。如果我不念人类学的话，那也就算了。所以这个我觉得人类学的元素跟它的核心思想有体验在我在录每一集节目的时候啦。哦，像是可以举例吗？那我觉得人类学这个核心的观念就是说，你要接受这个世界是多元的嘛。然后大家是不同了，那所以每个文化之间其实要用一个。对方不要用自己的本位主义去理解对方，这我想这应该是人类学里面大家的共识，就是最基本最基本的东西。然后我也希望用这个角度用这个态度去录每一集节目，听每一集故事，所以我觉得我不会开一集说好我们今天来讲何谓人类学，但是我会希望把人类学的一些概念体现在这个节目的风格节目的调调上。我觉得很不错欸。对啊，因为我觉得就是身为一个节目的主持人，就是你很重要的是你没有办法，你不可以把你自己的一些主观的概念去强加在那个来宾的身上还是什么，或者是你不可以去做一些很引导式的问题吗什么的，那我觉得就很不错啊。对啊，所以说我觉得人类学已经在节目里面了，其实同理啊，历史也是在里面了，所以我们虽然没有开一讲集讲历史，哎，也是有啦，历史下酒菜的那一集很好听，大家可以收听，专门讲历史。那我觉得我们在很多来宾他们在琢磨历史故事的时候其实都讲得非常好。对啊。至于说有没有开个新的单元专门讲历史，其实我也蛮想的，因为我自己很喜欢历史啊。对，你是，你很喜欢。但是我也不知道欸，就跟前面提到的那个解锁时事一样啊。就说。你也很喜欢。对，就时事其实上次会有那个时事，其实就是因为我们有那个历史脉络，然后把它梳理给大家听。那我觉得那个形式是非常好。其实我觉得这个方向是比较有可能变成一个新的系列。就真的要找定期的找一些时事来讲给大家听。但是我觉得追时事是一个很辛苦的事情，因为它真的是有时效性。对，你过了之后大家的关注点可能就不在，所以我就不是很确定说啊，这个时事如果真的要开一个新的系列的话，怎么拿捏它的，譬如说它的频率啊，或者它的形式等等，我也不知道。怎么办，听起来上述听众的建议我们都很多毛。一个推三阻四，你叫别人给建议，然后说哎呀这个好像不行啊，那个也不行。就很像你问朋友说你要买哪双鞋子，然后之后朋友讲完之后啊我都不要。靠你。很生气耶。好啦好啦好啦，我们会那个审慎评估各方建议。这个就是未来有可能会有。但是不知道什么时候。但这个会放在我们的心里。那个主题的小小种子。对对对。哦我靠，这个，因为我们现在如果要新的单元的话一定是追加。不可能是什么取代原来的单集啊。对。不可能说哦我现在原来单集少更新然后更新成新的单元。应该是不会用这个方式，或者是发现明信片被换掉，幕后被换掉。哎，这个也不行，我觉得不行，不行，真的不行，不行。对对对，所以这个也是蛮，这个负荷量也是蛮大的啦。如果有一天我们两个都离职了，也许可以。如果有一天我们发大财，不知道什么就是中奖，我们这些财富自由。哎，说到这个，刚好我们来回顾一下，记不记得我们在两周年的时候，哇，两年前的时候宣布，就是我们这个订阅式赞助的计划。对对，当时的目标设定8000。大家记得吗？就是我记得，我记得，哦，你的确记得。然后很神秘的，就是到我们现在快要录4周年的前夕，前几个礼拜达成，
很棒，过了两年终于达成，太高兴了！感谢有参与订阅式赞助的大家。对，谢谢。目前呢，有57个人参与订阅式赞助。嗯，那总共的金额是8445。嗯，所以呢，就是每个月大家抖内的钱大概就是现在目前就是8000多了。嗯，那当初设定这个目标就是让我们可以外包剪辑，不要让我们每天在那边熬夜剪这样。那所以很感谢大家，那个众志成城，终于达成了8000的目标。大家付钱就干了。对对对，那给这个没有听过这个方案的大家说明一下，就是、啊、大家如果在每一集单集的下面的资讯栏中啊，有个连结，那个连结就是可以赞助我们。赞助我们有两个方式啊，一个就是一次性的，譬如说你觉得啊这集太赞了，或者说哦就突然心血来潮，觉得想赞助一下《解锁地球》。你就可以输入一个金额然后赞助。那如果说你是想要稳定长期的支持我们继续做节目的话，有另外一个选择叫订阅式赞助，其实基本上就跟你缴 Spotify 的费用差不多就是每个月它固定会扣款。对，嗯，目前有三个方案啦、啊、一个是99块解锁月球，然后一个是199解锁土星，然后再是399解锁冥王星。因为它只能设计三个方案，不然我想开一个解锁黑洞啊，但是黑洞是要多少钱？就是可能一个月3999，黑洞很远嘞。对啊，所以其实有三个方案啦、啊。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看一下哪一个比较符合大家的需求跟期待。嗯，那目前只要有参与订阅式赞助的听众们啊，大家就可以有几个福利。第一个、啊、就是可以加入我们私密的 LINE 社群，这个叫做“解锁地球俱乐部”，就是有订阅式赞助的人才能加入的地方。对。对，然后再来就是实体活动有优先报名权，就像这一次我们实体活动开了嘛，然后我就会提前几天先给那个有订阅式赞助的听众大家先报名，嗯，保证大家想来都可以来，然后之后才会开放给其他人。对，就是这个优先报名权。对，然后我们这边还有就是可以提供订阅式的听众有周边商品的优先购买权。这个之前这个功能从来没开启过，因为根本没有周边商品。对，那我们现在开始在做周边了，就大家暌违4年，我们终于开始做周边，因为我们一直陆续收到很多听众希望我们做周边这件事情。对，所以我们今年要出了这样，然后第一波的周边商品会首先在我们的那个实体活动中对公布。对对对，大家在那边就可以抢先购买。对，没错。对，然后再来就是明信片可以插队。对，就是订阅式赞助的那个目前发动最多次的特权。就是说我们现在明信片堆积如山嘛，是，所以你等到投稿要被念出来可能要过一段时间，但是如果你是订阅式赞助的听众的话，那就可以优先直接被念。没错，这算是一个福利。有人在乎。对，这些福利都好荒谬。对啊，因为其实我们接下来也想说啊，真的很想把那个订阅式赞助的这个福利弄得更健全一点。嗯，但是问题就是说没有足够的时间跟经费做这个事情啊。所以后来我们就讨论一下，想说，哎、欸，有一个方案其实好像还不错，就是类似泽泽群众募资的方案。但不是在泽泽上面，就是大家不用去搜寻。像那个群众募资，他不是都会说什么哦，大家现在就是达成几趴，解锁什么什么什么之类的嘛。对，像线上课程也会嘛，就是什么总共超过300个人报名，我就解锁额外课程，或者是买杯子啊，超过多少人，然后就解锁新的颜色。对，所以像我们提到了，就是我们现在目前是8445块嘛，对不对？每个月。那如果说我们先设定一个初阶目标叫做20000块，从8000到20000，只要所有人的那个每个月订阅式赞助加在一起超过20000的话，我们就解锁每月一集那个会员限定单集。这个还不错吧？我觉得蛮吸引人的吧。对，应该是可以吧？还是有人要直接订个20000下去？就说我来啦，每个月给你20000。那我们那一集可以直接访谈他吗？哎、欸，请问你为什么想要赞助我们20000？对对对，我真的是很想听听看他的想法。对啊，所以希望大家可以集合众人之力，然后把它到20000，这样的话就真的太棒了。就会听到我们有一些，就我们被迫得在想一个新的单集。对对对，但是我应该想得很开心。对对，这个就会实现得非常快，而且保证会实现。说明我们以后就可以外勤一个企划。欸，这倒也不是不可能。可我觉得企划实在是别人想的企划也不见得适合我们，就是。就他可能要很了解我们的频道，那跟我们的人，才可以想出适合我们的企划。没错没错。嗯，然后再来下一个集聚就是40000。耶、yeah。
两万变四万嘛。如果达到四万的话，我们就可以有这个订阅会员的专属周边商品。对，就是直接送大家一些我们特制的周边商品。因为我们现在周边商品的样数还不多，但是我们之后会努力生出更多周边商品这样子。对，然后所以如果订阅的会员的话，我们就是预期说可以把它弄成一个会员小礼包，就是你订阅的话，我们就会把我们的周边商品用成一个礼包寄给你这样。那前提是就是大家集合起来超过四万了。对，这样的话我们就应该有足够经费来客制化这些周边商品啊，送给大家。对，没错。然后最后就是魔王级的，如果大家心意就是凑在一起居然超过八万的话，我才是无法想象。我们就离职。有这一天我直接卖身给对方。没有啦，就是变成每个月两集，多两集的会员限定单集。对。对。到时候我们干应该真的会哭泣。不会我没有，到时候就有外包剪辑。就如果是每个月八万的话，那我剪辑剪到饱，你十集也可以剪啊。对啊。对啊。可以哦。嘿、好。就这样。就这样。希望大家，对啊，如果说真的很喜欢我们节目，也常常在收听的话，可以到资讯栏里面找这个连结，然后加入，看你哪个方案啦，991、999、399自己选择，帮助我们继续走到5周年、6周年、7周年，应该会走一段时间，对，应该会走一段时间。好，其实大家就算不抖内，我们还是会持续做下去啦。对啊，对啊，不要有压力，对，不要有压力啊，量力而为，没错，哇，感谢大家，哎，等一下还没结束吗？差不多了吧对，我就觉得四周年特辑真的是，我觉得三到四真的过很久，对我来说。那你觉得过得久的原因到底是，就是因为你就经历了这么多事情吗？对，我觉得去年的夏天跟今年的夏天好像是完全不同的时空了。因为当时我们在录三周年特辑的时候，我还在德国，然后远端录音。一来就是我很久没远端录音了，二来就是，当时的我跟现在真的差好多，就是因为那时候在德国，然后也去印度，然后在就是中间经历了很多事情，不同的事情。其实回首这过去的四年，变化还蛮大的，对不对？我说这个人，你也是啊。我刚刚只是觉得，哦，你这人时间管理非常的厉害，时间管理大师，就是、一年可以做这么多事情，真的是不容易。没有啊，一年其实很长。真的吗？可是我觉得这几年来都每年都变化蛮多的。对。对吧？你也是吧？我也是。那我觉得我比较多是心态上面的变化。怎样变化？就我觉得我不太确定是不是跟我的年纪有关。再次揭露年纪。对，再次揭露年纪。就我觉得我二十出头岁的时候，就我都只会想着我自己，然后我对未来有很大的梦啊，就想说啊，我以后一定要出去国外读书，然后出去国外工作，然后反正就是我很多事情都只想到我自己这样。然后可能现在年纪，我自己的年纪也到了，然后我就觉得就是我之后可能会步入家庭啊，结婚生子什么的，然后我的家人啊年纪也很大，然后就发现我从比较那种梦想的想法转回比较现实，就是我要好好赚钱。要脚踏实地的生活那种感觉。对，你知道我以前的目标，就是我以前的人生目标，就是我想要，就我不在乎钱，就我就觉得我只要钱够用就好，我想做什么事情我就去做什么事情。然后那时候我没有把我的一些家人或者是好朋友就放在我的就是梦想蓝图当中，就是我那时候就只想我自己嘛。可我到现在的时候，我的人生目标变成就是我身边的人或者我家人，他们就都不用工作，然后每天就可以跟我一起玩。就是你想要包养全家人？我想包养就是我所有我喜欢的人。那拜托了，你等我，等你，这辈子会靠你。再十年吧，我十年先撑着。十年我才，十年应该达不到。OK， 这个可以。对，你的意思是说本来就是你的目标会环绕在你自己身上。对。可是现在你这个环绕的这个圆扩大，它包含进去很多人。对，然后会考虑很多事情，就以前可能都不会想那么多。我现在也觉得我家庭性变强了。我的意思是说我在二十几岁出头的时候我很不爱回家，然后因为我本来是住外面嘛，就是心中我觉得那时候跟家里的连结是很薄弱。那我觉得特别是从德国回来之后，我觉得现在我跟我爸妈，然后或者是我哥，然后他女儿之类的，之间的连结性就变强很多。真的哦？对啊。那你觉得是什么原因？就老了。我发现真的是，就是大部分人到一个这个过了三十岁之后，会莫名其妙就是自然而然的回归家庭。哦。就是在二十几岁的时候，大家都会觉得离家庭稍微远一点，对，就觉得说我有我的世界这样。对。然后不知道是。到底是什么缘故，我也不是很确定。你想要一种安定感吗？我不太确定，我也不知道。
我也无法解释，但是我觉得我现在变成家庭性变得比以前更强一点。嗯，对啊。那你自己对你这样的转变是什么？开心的吗？还是你我觉得没有什么？我觉得还不错啊。嗯，对啊。而且还有一个很大的差别啊，就是跟你一样，就是我在去德国前，我也想着说我想要去国外生活一段时间。嗯，可是我那时候就知道我不想在国外长居。嗯，但是我想要生活一段时间，有这样的经历，我觉得很棒。然后我去完之后，我的心得就是很想在台湾好好生活。我记得之前好像有讲过类似的，就觉得说，哇、哦，在台湾其实很难能可贵啊，就是环绕在一个舒适圈，然后大家你身边充满了你关心而且关心你的人，没错，我觉得这个是很难得的，而且是我需要的。然后我觉得这个转变就是在4年发生。那个很像你的，就德国那趟很像你的 checklist。哦，对啊，就是 check 完之后，嗯，好 ，OK 了，满意足了，好，下一步。对啊，真的是这样。嗯嗯嗯嗯，我觉得4年占一个我们现在人生真的是很高的比例啊。其实4年3×30几，1/7。对，反正就是蛮多的、啊。嗯，对我来说可能1/8。但是哇，我算一下、哦。但是你看，就是你大学读大一到大四。也就是4年嘛，所以你就等于说你大一的时候跟大四会很像嘛，应该差很多嘛，差蛮多的。对啊，所以我感觉、嗯、哇，很高兴。就是如果说我们的听众中有从陪伴我们4年的，陪伴我最从最一开始，其实很多、哦，其实很多，我要哭了。对啊，而且还有人说什么他第一次听的时候好像国三，现在大一，那我可被吓死。国三的，其实没有，其实就4年而已，就差不多啊。但听起来好好惊人哦。对，就是你。青少年的4年就已经占了1/3，他的人生，所以我就觉得哇，我们说话真的要慎重一点。那我们要把脏话戒掉？不用了，不用了，因为国中生每个脏话满天飞了、啊，还要跟我们，我们怎么跟国中生比？对啊，感谢大家这个4年来一路相伴，讲的我们好像挂了，就是、我以为我们毕业了。我。对啊，就是现在凤凰花开，就是毕业季。凤凰花开也没有啊，其实现在8月还差不多啦，就是这种毕业的时光。Okay. 欸、我觉得8月作为一个离别，然后一个展开新生的，的确有这个感觉，对不对？所以我们要出什么第二季、第三季、第三季？我记得我们一开始还有在分季，后来完了，先懒得 care 这个事情，根本没有差别。我不懂分那个的意思是什么？我到现在也不是很确定。对，所以总之，我们下次再见了。嗯，拜拜。然后实体现场如果有买票的人，对，我们就9月初见，对，面对面 ，Yep， 感谢大家，拜拜，拜拜。